写庙口听大人捧捧，这公公日本时代伊上解用，伊无唱着望春风，那就是我的故乡。现场的观众朋友大家好。几间厝，伊用砖啊空，看起来普通普通。时常出现我的梦中，那就是我的故乡。带一群人，真正善良，面上拢带着笑容，安分守己。思念共乡，那就是我的故乡。暗时啊，庙口听大人捧捧，这公公日本时代伊上解用，伊无唱着望春风，那就是我的故乡。的故乡，予我意志坚强，在我的打拼奋斗人生中，伊就是鼓励我最大的力量。有几间厝用砖啊空，看起来普通普通。总有一日，我的成功，倒转去我的故乡。谢谢，峰哥，峰哥好，峰哥好，格力姐，峰哥好，气势十足了，是。哎，来到嘉义，两位跟嘉义有什么款的渊源吗？我伫嘉义的一个电视台咧上班十年啊，哦，十年啊，太阳太阳。哦，我其实呢，我住台，我是伫台南大汉，啊，毋过我来伫嘉义咧发展，因为人拢甲我讲嘉义的人情味就好，人讲嘉义人，嘉义人，嘉义人，恁讲对唔对？对。对对对对对。